同学们好，欢迎来到深度学习基础介绍机器学习课程第六阶段第三节课的内容，也就是神经网络的最后一节内容。首先我们来大概回忆一下上两节课我们讲过的内容。那么前两节课呢，第一节课我们详细跟大家介绍了神经网络算法具体的理论以及 backpropagation 的算法。上一节课，也就是第二节课，我们跟大家详细介绍了在 Python 中如何我们自己来实现一个神经网络算法。那么本节课就是最后一节课的比较短的一个内容呢，我们大家介绍一下利用我们上一节课实现好的神经网络的算法，我们如何来调用这些程序来解决一些现实中的问题。好，我们来看几个例子。首先呢，我们今天看两个简单的例子。第一个例子非常简单因为上一节课我们跟大家已经介绍了如何实现一个神经网络算法，所以今天我们只需要调用这个函数来进行预测，并看一下我们预测的和实际的这个准确率是多少。那么第一个非常简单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的 X， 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数据集包含特征向量的数据集呢，只有四个简单的实例，就是0001、1011。那么同学有的可能在这个集合里面学过一个叫 XOR 这个异或的一个运算。异或的运算是什么一个运算呢？就是说它是针对这个二维零一之间的一个运算，也就是说当两个数如果相同的时候，那结果就等于一，他们俩的异或运算结果等于零，就如果两个数相等的话就等于零，如果两个数不等的话就等于一。所以大家看到这个00的时候它是零，是吧？因为零和零相等，然后01的时候它俩不相等，所以结果是一，然后10的话也不相等，结果是一，然后11的话结果它俩相等，结果是零，就这样一个简单的运算。但是我们想说明一个问题，因为异或运算呢，它属于一个非线性的一个运算，所以我们看一下，我们假设就这么简单一个数据集，我们利用这个神经网络算法，能不能准确的预测出来这个值？哈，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例子。那么大家还记得上节课中我们跟大家介绍了就是如何定义这个神经网络算法的这个类，是吧？好，这节课我们就来看一下刚才我们说的第一个例子。好，也就是说呢，我们看哈，我们简单的传入，就是首先我们实例化一个神经网络叫做 NN Neural Network， 是吧？然后我们传入的这个第一个值呢，大家还记得是什么？是我们的 layer， 也就是说我们有几层，每一层分别有几个神经网络单元。那么这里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一个结构，也就是说两层神经网络，也就是说首先第一层是我们的输入层，输入层呢就是说我们直接接受数据的这个层。那我们因为我们的数据是一个二维的，是吧？每一个数据都有两个特征向量，所以我们是二，也就是我们第一层有两个这个神经元。第二层呢是个隐藏层，我们也设两个神经元。那么输出层呢我们就设一个，因为我们这里是一个 binary classification， 就是二维的一个分类问题，就是我们只需要分出来我们得到的这个数据 class label， 就是说这个分类是0还是1，所以一个单元作为输出层就够了。好，那这是我们神经网络的一个结构，这就是我们传入的这个 layer， 之前我们定义的这个，大家再看一下我们之前定义的这个 layer 这样一个参数，是吧？然后呢第二个参数就是我们想选择我们可以使用的这个sigmoid function， 到底是想使用这个双曲线函数呢，还是想使用这个 logistic regression， logistic function 就是逻辑函数。那么这里假设我们想使用这个logistic regression 这个函数，好，所以我们传入一个 string， 一个字符串叫做 tan， 就假设我们想使用这个双曲线函数。好，这时候呢我们简单就是创建一个 x 的这样一个二维数组，也可以说叫一个矩阵，那就只有四行，每一行呢分别是我们之前写的这个数据，是吧？就这四行数据00101101，那 y 呢是0110，所以呢我们 x 是一个4×2的一个矩阵， y 呢是一个4×1的一个矩阵。好，我们现在通过来调用我们之前定义好的这个 fit， 就是我们之前定义好的这个神经网络上的这个训练的这个 fit 这个函数，是吧？
这个函数在干嘛呢？其实它就是算出来最后一大堆这个 weights， 把每一个每两个连接两个神经元上的这个连线的 weights 都算出来了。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再通过这个 predict 这个函数来看，我们通过这个数据集输入的数据集最后算出来的结果是多少。好，我们来简单运行一下这个函数。好，我们看到对于第一个我们出来都是一些小数啊，这是因为我们大家还记得我们用的是这个tan， 也就是双曲线函数，那我们预测出来是0一之间的一个值，但是我们可以用一个简单的用一个 0.5 作为一个阈值来给它把它变成转化成01的，也就是说 0.5 以下了变成 0.5 以上变成1。那我们看一下其实我们预测都是准确的，为什么呢？我们还记得我们的真正的值是多少，是0110，是吧？ y 值我们预测出来第一个是 0.01， 非常小，接近0，所以我们预测是对的，是吧？然后第二个是 0.99， 所以我们也是对的，如果把它要转化成01之间的话就是被转化成1，然后 0.99 转化成1也是对的， 0.019 转化成1也是转化成0，是吧？因为它非常小也是对的。所以我们就看到我们一个简单的例子，发现我们可以通过这个神经网络算法可以来建模，对非线性之间的关系进行建模。好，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下面我们来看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例子啊，这个例子比较有趣一些，也是一个神经网络算法的一个经典例子，就是说对于手写的这个数阿拉伯数字，我们可以比较准确的识别。其实现在神经网络算法的发展对这方面的识别已经非常非常准确了，比较成熟的算法可以达到 99% 以上。其实我们现在所用的邮政系统的对于这个邮政编码的识别都是利用这个神经网络算法来做出来的，不需要人工再去看这些数字了。那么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我们要识别的这个数据集是个什么样子呢？它是这样一个样子的，就是说我们每一个图片是很小的一个8×8的一个灰度图，那么它里面包含一个手写的数字，就是0到9之间这个10，有可能是10个数字中另外任何一个。那我们就想识别一下分类，就是说能不能准确的识别这是10个数字中的哪一个，也就是说这10类中的哪一类。好，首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数据集是什么样子哈。这个数据集呢，因为我们用到这个 sklearn， 就是我们之前一直用的这个sklearn 这个库里面的这个有一个数据集，它叫 load digits， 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数据集，所以我们直接可以把它装载下来，然后我们可以把它先灰度化，是吧？然后我们把它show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啊，是个是长什么样子。我们首先我们来打印出来它的维度，是吧？这 shape 就是说这个数据集到底是一个几乘几的一个维度。好，我们来看一下，运行一下这个程序的结果。好，我们看到我们是每这是其中的一张图，是吧？就是说我们看到大概是一个零，是吧？这个图呢，我们看到它的维度是0到7是8×8 64像素的一个灰度图。那么它中间呢其实就是0到1的一些值，我们看到由黑白这个灰度图组成的，每一个图都是这么大的一个 size， 一个尺寸，8×8的64个像素点，然后组成的一个数字。所以呢，我们的任务就是说通过这里面的像素点作为所有的像素点作为特征，能否识别出来这个数字是多少，准确率能达到多少。好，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维度是多少，就是我们打印出来的是1797这么多行，也就是说我们有这么多张图片，1797张图片，每一个图片它有64个特征向量，也就是说这8×8 64个像素点。好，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如何利用我们之前所构建的神经网络来对这个图片进行识别。首先呢，我们还是利用这个 sklearn 这个库啊，来导入一些函数，我们要进行画图啊，还有对结果的一些呈现。当然我们又用到这个 numpy 啊，之前我们用到的这个科学计算的这个矩阵的这个库。然后呢，我们还要用到就是说下载数据的这个库，叫 sklearn datasets， 我们要 load 这个刚才使用的这个手写阿拉伯数字的这个类，这个数据集。然后呢，在我们把这个结果算出来之后呢，我们想通过一种简单的方式来呈现出来，因为这个毕竟有十类的数字，所以我们想通过一个叫 confusion matrix， 一会儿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就说一个矩阵来给大家显示，简单明了的显示出来有多少个类我们是预测对了，多少是错了，好吧？这是一个sklearn 里面有一个就是对结果的衡量的包叫 matrix， 它里面包含一些现成的函数，我们可以调用，所以把它们导进来。下面一个呢是叫 Lebesgue
label binarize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因为大家还记得这个 sklearn 里面的这个它的数据结构呢，它不接受这个0 1 2 3 4 5 6 7 8 9这种类型，它需要把每一个数转化成0 1之间的这种数，所以我们要把它转化成一个十位的，比如说都是0，然后如果是当前数字是1，我们把第一位变成1，别的是0，就把它变成一个二维的数字的形式，就是说我们从0到 9， 但是我们不这么写0 1 2 3 4 5 6 7 8 9，而是每一个数字当它是几的时候，我们第几位就是1，其他位都是0，把它转化成这样一个数据类型，这是一个针对这个 sklearn 这个库里面的一个要求哈。所以我们这个包只是用来把它转化成这个二维的一个数字类型。好，然后呢，这个还有一个我们导入的库，就是说它可以自动帮我们，我们还记得上一节课我们讲过这个 cross validation， 就是交叉验算，把它分成 k 份，每 k 减一份作为训练集，然后剩下的一份作为这个测试集，是吧？这种算法里面有一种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只是做一个拆分，就是把数据集的一部分拆成这个训练集，剩下的当做这个测试集，然后我们就把它可以分成这个两部分，是吧？就说训练集有对应的 X 特征点和它的那个标记 Y， 还有那个测试集的 X 特征点和它的标记。所以我们训练我们数据的时候，就通过 X train 和 Y train， 对吧？这个训练集上的特征点和它的标记来训练我们的模型。训练好之后，我们来预测，通过 X test 来预测 Y 是多少，然后跟真实的 Y， 也就是 Y test 来比较一下，来计算我们的准确率。好，我们现在看一下导入这些包之后呢，首先我们来装载我们的数据，所以我们直接来调用我们这个数据库里面有的这个方程叫 load digits， 就把我们的数据集下载下来了。调用完以后，装载进来以后呢，我们就调用它上的一个 member 叫做 data， 就是说我们这时候就把数据加载到 x 上面去了。然后呢 y 呢，我们就是说是它里面包含两类，这个 data 指的是特征量，这个 target 指的就是它的标签，就是0到9中间的任何一个值，我们把这些值加载到 y 里面。然后这时候我们要进行一个简单的预处理，就是说因为在 neural network， 也就是神经网络的时候，我们通常是要把 x 这些特征点全部都要 normalize， 也就是把它标准化到这个0 1之间，所以我们通过这样一个简单的运算把它全化到0 1之间，也就是说所有的 x 减去它最小值除以它的最大值，这样的话我们把所有的值都这个转化到0 1之间了，这是这个神经网络算法的一个要求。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就看一下首先我们还是实例化一个神经网络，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层数我们怎么来设定啊，其实这个层的多少我们可以调整，但是呢这个层的这个 dimension 它是根据我们的输入数据和输出数据的这个 dimension 来定的啊。就是说为什么64呢？大家记得，因为我们一共有每个图都是8×8的，是吧？我们有64个像素点，也就是说这64个像素点每一个像素点都代表我们输入层中的一个神经元，那我们一共有64个像素点，也就是64的维度，那么是不是我们神经元刚好应该有64个呢，在输入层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有64个。然后这个输出层呢，我们先不管这个 hidden layer 这个隐藏层，输出层因为我们要区分的是10个数字，是吧？从0到9一共有10类，那每一个神经元就代表一类，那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定为10，是吧？就是说刚好有10类。所以大家记得，就是输入层总是和我们的这个特征向量的维度是一样的，输出层永远是和我们的要区分的类别的个数是一样的。这个隐藏层的设定我们是可以有一定的这个灵活性，在这里我们通常要比输入层多一些，因为这样的话我们的模型设计的就是可以把它的非线性的这个模型 model 的更好，因为我们比输入层多的话，我们可以建立更复杂的这个连线的关系。好，假设我们就设100在这里，那么下面我们第一步就是要把原始的这个数据集 X 和 Y 分成两部分，是吧？就分成这个测试集和这个训练集，每个测试集和训练集里面都有一个 X， 就是特征向量，它就是说这个所有数据的前n 减一列，这个 y 呢就是在最后一列的这个标记，所以我们有四组数，现在就是训练集里面有 x train 和这个 y train， 测试集里面有这个 x test 和 y test。 好，那么下面一步很简单，就是我们把这个train 和 test 这些
把它的 label 就是它的这个y 都转化成这种零一这种数，就是我们本来说是比如358变成00003，00001，然后后面都是零，然后如果是五的话，就是00004个零，第五位是一，后面全是零，这是一个NumPy 的这样，就是 PyLearn 的这个SKLearn 里面这个库里面的一个要求哈，就是对数据类型要转化成零一的这种类型。然后下一步呢，我们就开始调用我们的刚才实例化的这个 neural network，调用这个 fit 这个 function。我们还记得我们传入的其实就是说，首先是我们 x 是吧？train 就是我们训练集的特征向量，然后呢，这是我们对应的 y 对吧？训练集的这个标记标签，然后呢，我们假设我们要循环3000次，我们先定一个 predictions，就是我们创建一个空的 list，最后我们把我们这个预测出来的数字都装进去，然后来绘出来我们的这个准确率的这个表 confusions matrix 和我们的这个准确率算出来是多少。好，那我们也就是说，简单说，就是说对于这个 x test 是吧，我们每一列的数 shape 就是它有多少行，对于每一行我们都 predict 是吧？它这个我们先把这个 model 已经建好了是吧？所以对于这个测试集中的每一行，我们都来预测它的标签是多少。也就是说，这是测试集的每一行，然后来 predict 它的标签是多少。大家记得，我们 predict 出来这个 y 刚开始是因为我们用的是这个 sigmoid function，所以它是零一之间的一个值，是吧？也就是说，它不是一个整形，所以我们要把它换成我们认为，就是说，现在我们预测出来的值，等于说到零到九，它每个都有一个零一之间的这个相当于概率的这样一个概念，我们要选一个最大的。比如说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每一个值都对应一个零点几之间的这样一个概率，我们可以把它当做概率，就是我们预测的这个 y 值。那么我们要选一个最大的概率对应的那个整数。所以呢，我们下一步就是说，通过这个 argmax 看到我们第几个数对应的是最大概率，那就是我们预测的值是多少。好，这也就是我们完成了对 predictions 这个一个赋值。之后呢，我们通过 y test 其实就是我们测试集的真实的标记，predictions 是我们预测出来的标记，它们俩传入一个叫 confusion matrix 的绘图中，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最后预测出来有多少是正确的，然后底下呢就是算出来我们一个精确度。我们现在可以跑一下这个程序，因为这个程序要花一点时间，所以我现在把我的电脑暂时先暂停一下，一会儿结果出来之后我回来给大家接着解释。好，现在程序的结果已经跑出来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输出哈，就是首先第一部分输出就是我们刚才说的，我们调用了这个 sklearn 里面的一个包，叫做 confusion matrix，跟大家解释一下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这个 matrix 我们注意到它是一个十乘十的一个矩阵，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预测的这个数字不是零到九之间嘛，是十个值，所以呢，我们一个方向指的是我们预测的值。另外一个方向是它真实值，所以说每一个数字对应的就是说有多少个数字坐落在被预测和真实值之间，这个数字的是多少？比如说对角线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对角线等于说是真实值和预测值一样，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预测对了，是吧？也就是说在有43种情况，有43个图片是我们预测的是零，那么它真实值也是零。那就对了。假如说这个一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预测错了，因为它可能，比如说我们纵向对应的是这个真实值，那真实值是零一二三四是四，但我们预测的是从横着数的话是零，所以呢就不对。所以呢，它是一个简单简洁呈现我们预测出来的一个结果的一个矩阵表示。那么怎么来数我们预测多少的对呢？很简单，就是说所有坐落在对角线上的这些数字都是我们预测对的情况。我们看到大部分我们都预测对了，有一些少数错误的情况。好，这就是一个 Confucius matrix。那下面这个 precision recall 它是什么意思呢？给大家解释一下，precision recall 只是这个意思，就是说 precision 指的是在我们预测到零的这些图片中，到底有多少是对了，有多少真的是零？这个百分比是多少？那就是这里是一，就是100%。也就是说，所有我们预测为零的图片中，它确实都是零。那么，假如说一什么意思？就是说我们预测为一的图片中有多少是预测对了？有92%，是这个意思。
好，那 recall 是什么意思呢？大家可以这样理解，是反过来，就是说所有真实是零的这个图片，到底我们其中有多少预测它为零了？好，也就是说，所有它真实是一的情况中，我们预测它为一了；所有真实值是这个二的情况，我们多少预测它为二了。这就是 recall， 所以他们俩都是一个准确度的衡量。我们看到，我们通过简单的这样自己搭建的一个实现的这样一个神经网络，通过3000次循环，我们对这么多数据集进行预测，已经达到了这个 0.93 93% 的 precision 和 93% 的 recall， 这个比率还相当高的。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神经网络的算法还是非常强大的。好，那么希望本次内容，也就是最后一节课，我们通过整个三节课的内容呢，让大家了解了神经网络算法基本的工作原理以及如何实现。那么从到本节课为止，我们就结束了这个大纲中设计的这个监督学习 supervised learning 的所有内容。从下节课开始，我们将跟大家介绍这个 supervised learning 的另外一种内容，就是我们之前讨论的是这个 classification， 是分类问题。那么从下节课开始，我们将跟大家开始介绍这个回归问题。好，本节课的内容就在这里。